竟这几年啊，我们军工的产能大增，但是我们的军品出口呢，却出现了异常啊，出口在减少，进口反而在增多，这又是为什么呢？美国看到这种情况，是真有点坐不住了。最近啊，根据斯德哥尔摩和平研究所公布的一些数据来看啊，就是在过去五年期间，我们中国的军品出口额虽然说总体上它有点上升，但是这个占比却在下降，从原来的世界占比的 6.3% 降到了 5.2%。 当然降到这个程度，我们还是世界第四大的这个军品出口国哈。这是其中呢，我们的进口啊，这个同比增长了 4.1%啊，当然这些事情呢，进口增长部分主要是在2020年之前，而且其中呢，啊，这个从俄罗斯进口的这个武器装备呢，占到了80%。后来呢，我们从俄罗斯就进的就少了，啊，这基本上这个进口增幅就下来了。可是我们产能上去之后啊，出口呢反而啊倒没增上去。哎，这里边就让人觉得比较奇怪了。所以外电就有评论说，我们中国呢现在是在增加武器储备，是在认真的应对局势变化，甚至是大规模的武装冲突。这五年的数据上来看啊，如果说斯德哥尔摩这个和平研究所给出这个数据相对比较真实的话哈，这个进口主要表现在2020年之前。你比如说啊，咱们19年的时候向俄罗斯订购了100架米171的这个直升机啊，这个呢就是给我们自己的军队用的啊。虽然说我们直20啊这些直升机我们都有了，但是我们产能一下子上不来，而且这个米171呢也是个优秀的机种，我们以前也用过这个系列的飞机，那么用起来上手比较快，这个速度也比较快，能迅速的补充我们装备的不足。第二一点呢，我们可以看到啊，从2020年开始往后，就最后边这两三年，我们从俄罗斯进口的装备是大幅度的减少，我们的军工产能有提升，那出口同时也减少，这就是外媒认为我们是在大量的储备军品的储备装备的这么一种做法。那通过现在这一年多的俄乌冲突，我们也看到几个问题。第一啊，武装冲突，特别是这个高烈度的这种武装冲突，这种战争啊，它开始我们大家以为这个现代战争啊，那都是什么光电制导的远程打击武器啊等等各种东西啊，天上雷达，地上这个机械化无人武器，都啊很快就打完了。后来发现不是这样，当这个实力比较接近的时候啊，其实到最后拼的是什么？拼的是国力，拼的是主战装备，拼的是这个弹药。第二一点呢，这些主战装备，这些弹药啊，这些所谓这些实力啊，光是靠产能也不行。你像这快速消耗的弹药啊，这些东西你产能足的话，哎，这个原材料的供应链你都是没问题的话，还能马上赶得上。可是这种大型装备啊，那还真是你光凭产能不行。咱不说别的，你说这飞机造一架飞机哪有那么快，可是要摔飞机掉飞机被别人打下来飞机的时候，那可是好快啊。你像俄罗斯把自己这个鸭嘴兽苏-34啊拿到前线去扔那个铁炸弹，当成这个前线这个攻击机来用了哈，当然它也是攻击机了哈，就当成这个来洗地了，结果呢被别人啪啪啪的打下来，打下来一架哎是挺容易，可是你要造出来一架，那你就再强的产能它也需要一个时间呢。如果说是舰艇，大型水面舰只，那可就是更麻烦了。就算你造得起，就算你有这个能力，哪条军舰你造出来不要几年的时间呀？所以你看啊，这不光是你要有产能，你的实力也体现在你有多厚的家底儿，你有多大的储备。所以在这个层面上来看啊，如果说啊外电的这些分析啊是可信的话，真实度比较高的话，那说明我们也在认真地准备一场高烈度的冲突啊。这个止战啊，你不想打战的根本就是你能够充分的打赢这场战争，你要充分的备战。美国看到这个，估计他们也会坐不住。